伯父伯母，你们想吃点什么？我这个做菜不太专业，西餐也不太会，但是多少还会做点。你们想吃什么？我就不吃了吧。我和你伯父啊，晚上一般都吃的少，吃的也很清淡。这西餐嘛，我们刚从国外回来，也吃够了。我饿了。你看，我想吃炒米饭。这人，医生来了。龚先生 ，Doctor Li， 龚夫人，你好，辛苦了啊。哎，伯父伯母，你们想吃点什么家常菜？我出去买，给你们做。哎，不用了，别浪费时间了，我爸还要着急看医生。而且啊，你除了炒米饭，其他的还不是我妈的对手。你们先聊着，我们招呼一下 Doctor Li。Doctor Li， 来这边请。好。那我去做饭。等一下。去吧。什么意思啊？好了好了，你就不要进去了。干嘛呀？连我都不能进去啊！放心。龚夫人，您还是在外面等着吧，安静点的环境会更好。那麻烦你了 ，Doctor Li。没进去吗？你爸不让我进去，连 Doctor Li都说要一个安静的环境给他做检查，怎么感觉怪怪的？没关系，李医生嘛，老熟人了，放心吧。那是。哎，这次你擅自做主从英国把 Doctor Li 请来，你爸居然没有说你，没发脾气，你发现没有？他变了。龚老先生，您为什么从英国回来，不继续接受治疗呢？哎，很简单，意义不大。怎么会意义不大？就算不能彻底治好，如果您全力配合治疗，延长生命一定是没有问题的。小玉出事之后，我们家不能再承受更大的事情了。小欧他本来工作压力就大，你说再把我的病情说出来，肯定会让他分心的。但是龚老先生，家里人对您的病情和身体有知情权，不告诉他们的话，反而对他们打击会更大。我想再找一个更合适的机会吧。不管怎么说，我现在身体还可以，还能坚持一段时间。我给您开的药对控制病情有一定的作用，但会导致心脏的负担重。您现在所体现出的症状，应该就是和药物的副作用有关系。我知道了，我会尽量注意的。喂，司令，我要搬去办公室住一段时间，你帮我把里间打扫出来就好。穆总，您就这么直接搬走，也不跟石丽小姐说一声，我觉得有点不太合适。毕竟你们两个之前是公开过的情侣，要是被人发现，恐怕……我没有办法跟一个我没有感情和一直欺骗我的人在一起生活。既然我跟他不可能，就更不应该给他还能够在一起的希望。我果断一点，对大家都好，就这样。
桌，我们谈一下。你是要搬走了吗？对，我先搬到公司去。我知道突然让你搬走也不太方便，我东西少，就先搬出去。我就知道你看了那本漫画之后，我们的关系就走到了尽头，对吗？我们的关系没有什么到不到头的，我们之间压根就不应该开始，跟小年的漫画没有关系。师弟，如果我真的想不起来过去那些事情，或许我会就这么糊里糊涂地跟你在一起生活，但是在你心里就一点都不觉得别扭吗？别扭？建卓，你跟我说别扭，自从你康复以来，陪在你身边的那个人一直都是我。你的生活习惯，你的脾气性格，没有人比我更了解。建初，我知道是我错了，我不应该利用姐姐的感情跟你在一起，但是我也没有办法呀。建初，我真的爱你，我们在一起的一切都是真实存在的，难道你都不记得了吗？你忘了我们在日记岛的订婚，还有你偷偷送我的工作室，还有你跟我求婚的时候，难道这一切都不是真的吗？我知道我跟你之间的感情比不上你跟姐姐的，但是你跟我在一起那么长时间，难道真的一点点开心都没有吗？我们之前的确发生过很多事情，但这些事情全部都建立在你对我的欺骗上，全部都建立在我们对小年的伤害上。我真的没有办法跟这样的人在一起生活，对不起。简初，没关系没关系，我不在意。我知道你对我们这段记忆很模糊，但是我们可以重新开始啊。师弟，我知道你是一个很好的女孩，但如果你真想让我们之间的关系有个结果的话，那今天就算是我正式跟你提出分手。可是你现在回去找石小念，你们也回不到以前了呀。不管怎么样，我都要去弥补他。他已经有公欧了。我不管他喜欢谁，反正在我心里，永远只有他一个人。好可爱、啊、还挺多的。你看，伯父伯母，你们尝尝。他呀，我忘了介绍了，就是炒米饭做的还勉强能吃，咱们就当是填填肚子吧。什么呀，我别的菜做的也还可以，就是真不行真不行，你别的菜做太难吃。小欧，怎么这么说人家？一个炒饭能做好就不容易了，越简单做起来就越难。你要求太低了吧。真是，快吃！哎爸，医生怎么说呀？医生怎么说？你去问医生。你问我，你也不放心啊。说的也是。小念啊，要习惯这种场面，千万别觉得别扭啊。他们父子俩就这样，一个德行，一个脾气。幸亏你在，你要是不在呀，我呀，快被他们爷俩烦死了。怎么那么多话呀？干嘛呀？好不容易有个人陪我说说话，光对着你们爷俩啥话都说不出来，憋坏我了。
妈，你想说什么就说，千万别憋着啊。你不用从家里搬出去，家里你住的习惯也舒服，我今晚就回我爸妈家那儿住，过几天有时间去你那儿收拾东西。咱们之间的事儿先不要跟我爸妈说，他们需要一个时间接受，我会慢慢跟他们说的。真的很开明的，如果你们真有这个打算，就提早告诉我们，打个招呼，我们好做好准备呀。我们没有这个打算，没有。那，你这个，伯母，你误会了，我这是最近吃多了点儿，肚子肥了一圈，所以就。小念呢？我知道，你跟小欧在一起。特别为难你，我特别理解你。他呀，就跟他爸爸年轻时候一模一样的，就是那增强 plus 版的。其实这些年来，我们对小欧的了解也越来越少。以前吧，是他们俩兄弟感情好，他有什么事情都会跟他哥哥说。我们从小玉那里就会了解到小欧的想法和他的一些心事。但是现在小玉不在了，所以，伯母，没关系，我觉得公公这脑子挺简单的，一根筋，他做什么事儿都别别扭扭的。比如说我吧，他要做错什么事儿啊，从来不道歉，但是呢，他会用另外一种方式弥补回来。还有就是，如果他心里很悲伤，或者很紧张、很纠结，他都不会表现出来，就表现得什么都不在乎、很无所谓的样子。所以这个时候我就知道，我什么都不需要做，只需要默默地陪伴在他身边。所以我觉得他还没有那么难懂。小念，你能讲出刚刚那番话，伯母真的很开心。谢谢你。李医生，我爸真的没什么问题吗？对于这个年纪来讲啊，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啊，我给龚老先生开了药，提醒他一定按时吃。还有我最近几个工作都在国内，我也会按时过去给他做复查的。那生活习惯方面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吗？过去我都没太在意，今后如果有什么问题，您一定要及时的告诉我。谢谢啊，小心烫。来，你也吃水果。嗯。小念呐，我真的觉得公欧跟你在一起啊，真的感觉很不一样。他不管跟你是开心还是不开心，跟你闹别扭还是顺着你，他的情感都是很真实的。他对外人呢，绝对没有这样的情绪。那是因为他真的很蠢，跟别人也不太一样。真是的，怎么这么说人家？你看，就像他这身打扮，这身衣服啊，既难看又不适合你。你是准备去跳广场舞吗？倒真的像是怀孕了一样。你忘了这身衣服了？我们初次见面的时候我穿的，丸子特意给我选的，要不是莫名其妙被你带走，我早就谈成大生意了。那你应该庆幸当时我带走了你。妈，我明天公司没事，你和我爸在这边有什么需要的话就告诉我。好。你明天公司没事儿啊？
看他不女。傻丫头，他为什么要留下来呀？他就是要陪你，怕你一个人跟我在一起不习惯。哦，那好像是。直接冲进去呢，太不礼貌了。还是站在门口大喊一声，然后跟他们道个歉，或者我去叫公屋。不行，这么早，伯父翁如果看见了，我正好出现在公屋房间，不太合适啊。这多早算是早？现在是不是太早了？6:30，7点都没到。哎，伯母，小念啊。赶紧去吃早饭吧，刚刚看你没起来，就让你多睡会儿，这饭菜还热着呢，赶紧去吃吧。您起来了，我以为您还没起来呢。这么多年都习惯了，到点了自然就起来了。那个伯父和公欧呢？没起来，我去叫他们。这个点儿，估计都吃完早饭，已经出去散步去了。啊，这才不到7点就起来了。你不知道吗？小欧的作息时间啊，这么多年来都是6点以前就起床的。哦，这是一个多么可怕而自律的家庭。赶紧去吃早饭吧。哦，爸，你刚才那话是什么意思？有什么问题可以明确的跟我说吗？你觉得你跟石小念在一起合适吗？我们不合适啊。我知道你不用靠婚姻，靠继承家族产业来维持自己的位置。但是你应该明白，婚姻绝对不是你想的那么简单。你和你哥不愿意接手我创下的家业，这没关系，因为这早晚都是你们的。但是对恩义来说，石小念绝对不是最好的选择。他是。你还年轻，你不知道婚姻带来的连锁反应有多么强烈。我不否认石小念是个好孩子，而且他很单纯，但是他对你的现状和未来他是很难适应的。单纯不好吗？他适不适应我不在乎，我无所谓，他只需要做他想做的事情就好了。照你这么说，即便对恩义没有任何帮助，你也不在乎。如果你跟小娜在一起，对恩义都会更好，都会有帮助。没有什么更好不更好的，爸，我现在没得选择了。在我未来所有的规划、所有的事情里，一切都有变数。为了能让这个变数往好的方向发展，我会做我该做的一切努力。但是唯独石小念，他不是变数，是定数。因为我爱他。我不同意。伯父，哎，公公，你干嘛呀？让你搬家。啊？搬家？我干嘛要搬家呀？我在这儿住的好好的。让你搬你就搬。哎呀，我不想走。你不走，难道留在这里看他们脸色吗？你现在留在这儿，你不高兴，我不高兴，他们也不高兴。与其这样，不如早点搬出去，走吧。哎，你消消气儿，消消气儿。你当初让我来这住的时候死乞白赖的，现在又赶我走，什么意思啊？我是不想看你一个人解决问题，这件事情也是我的事情，所以要解决，当然我也要解决呀。我想我们俩好好在一起，就必须得说服你父母，所以我会加油的，相信我。你是不是傻呀？小弟，你怎么回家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啊，怎么了？老师。
老师，你来快看看，小弟回来了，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，你看看。小弟啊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他哪里不舒服啊？怎么了？那你到底怎么了？到底发生什么事儿？总得告诉我们呀！我先去睡了。哎，小蝶，你至少要告诉我们为什么要回来吧？我跟你妈会担心你。这里是我家，我回来有什么问题吗？哎，你这孩子，你这是你家，你当然可以回来了。只是我可以就行。哎，小蝶，是不是？你跟你姐姐又闹别扭了，要不我让你爸爸给你姐打个电话，让她马上就回来，好不好？我姐，不用，不用叫她回来，她什么都没做，她什么都控制不了，就是她比较招人喜欢，对吧？小迪，行了，不用说了，我自己的事你自己知道。怎么办？哎，要不给穆千初打个电话，问问到底发生什么事？跟千初打电话有什么用啊？算了算了，他待在家里也好，起码我们俩看着点。不好意思打扰陈医生，如果下星期有空的话，我想去复查一下，最近总感觉不太好。前几天给你的药吃完了吗？吃完以后过来做个常规检查就行了。你现在的生活就是要规律一点，身体跟大脑都需要大量的休息。啊，我知道了，谢谢陈医生。你平时吃的麦片在右上角的柜子里，旁边的面包是我昨天刚买的，想吃的话可以搭配热牛奶吃一些。如果想点餐，冰箱侧面有一张单子，是我列出的几家比较健康的餐厅，一般要提前40分钟点，送过来以后在微波炉里热一下。你身体还没有完全恢复，我会每天煲好汤，下班以前叫人拿给你，你回家以后你热一下就可以喝。不用拒绝我，我对你没有什么其他要求了，就当目前的情况都是我一手造成的，我想做些弥补而已。伯父伯母，小念啊，打扰你们了。没事儿，这个是我画公欧的漫画，你们可能没看过。哎呀，漫画我可不懂。嗯，你看吧。我爱看，你画的？嗯。伯父虽然没有看漫画的习惯，但这本漫画的人物原型就是公欧，就是你看到的那一张，我把它还美化了一点儿。这本漫画表现了我跟公欧在一起的所有过程，从刚开始认识他对他的感觉，到两个人越来越亲密，中间也有分分合合，我把所有的形式都以漫画表现出来了。这本漫画改变了我很多的态度，让我从一个默默无闻只会画画的小女孩变成一个希望能用自己作品
去打动别人、感染别人的人。蛋炒饭。我很感谢公公，他让我学会很多，拥有了很多。当然，比起了解，我肯定没有伯父伯母了解他。但是这个漫画里有你们平时看不到他的另一面。我知道公欧真正想要什么，我也很明确自己对他的情感，所以我爸，小天话还没说完呢，你着什么急啊？伯父伯母，我知道对于公欧的事业和未来我帮不上什么忙，我除了能给他生活上带来一些愉快以外，工作上那一摊子事儿，我的确觉得想起来头就疼。别说帮忙了，我不给他添乱就不错了。但是伯父伯母放心，对于公欧这个人，我还是肯定可以帮到他的。哪怕是他不开心的时候，我给他做好吃的；他郁闷苦恼的时候，我唱最难听的歌逗他开心；哪怕是他一无所有的时候，我也愿意陪着他从零开始，同甘共苦。说完了。我们也是从年轻时候过来的，我们尊重你们的感情，但是年轻人不光是说，最重要的得去做。我知道伯父，我一定会说到做到的。我有点饿了，什么时候开饭呀？我现在就去做。我去买菜，我去做。别，那个伯母做的饭可能更合我的胃口。小念做的饭更合我的胃口，是吧，妈？是，以后呢，我只管你爸的饭，你的饭呢，我就从此都不管了，以后交给小念。哎，妈，我不是这个意思啊。哎呀，我逗你玩呢。小念，以后交给你了。听到没？以后啊，我的饭都是你管了。没问题。哎，我没想到你还真帮忙啊，我以为你说什么呢。哎，这个不能一个长一个短的，这样就行吧，不好看了。好幸福的感觉啊。你现在才感觉到啊？难道不是从你刚进我家的时候就能察觉到吗？我说的不是我们两个，是伯父伯母。你什么时候学耍贫嘴？你怎么还动手啊？这么容易认真。不过小念，我还是第一次听到你跟我讲这些。讲什么？你放心，为了你，我会好好努力的。我也会好好努力的。那你是不是应该给我点个赞，给我一个奖励呀？蠢死了！疼啊！反正我是不会放手的。遇到对自己好的人，放手了才是真蠢呢。你什么时候才能改掉你这蠢的毛病啊？不会改掉的。我说你何苦为难两个孩子呢？你不是从年轻的时候就不喜欢那种什么门当户对的，谁合适谁不合适，你根本一点都不喜欢，要不然咱俩怎么会在一起？还有啊，小念的漫画，你不也重复的来回看吗？为什么摆出一副臭脸，还嫌弃人家不屑的样子？呀，又护着孩子，我没说什么，我这么做也是想让他们对自己的感情认识得更清楚一点。你说小欧那个个性，他要不找一个能让他开心的人，等我们老了有一天不在了，你头说什么呢？什么在不在的？你明知道我不爱听这种话，我只希望现在大家都好好的，不再出什么事情。呸，赶紧给我呸掉刚刚不吉利的话。好，没说过，认真点儿。呸，没说过，这还差不多。小念，你这什么情况啊？跑吃饭的地方来睡觉，你要睡回家睡去啊？不是，这起的也太早了。哎，我发自灵魂的问问你。
你每天不是你从小到大每天都6点之前起床，你有没有去检查过？觉得这是一种病吗？为什么要检查呀？这不是一个正常人应该有的作息吗？嗨，这人跟人嘛，肯定都会有些不同的。这也太不同了。今后啊，你可以在我家睡到自然醒，没人叫你。我敢吗？我现在明明就在考察期。哦，你们一家三口都起来了，伯母还在做饭，我呼呼大睡，我睡得着吗？要你出去住你不出去住，现在倒在这儿发起牢骚来了，你怪谁啊？那可不行，那当然不能出去住。小念，我跟你说，这可是阵线问题，一定要扛住，一旦你要出去了再想回来可就没那么容易了。小老板睡得晚起得早，伯父伯母应该很早就休息了吧？他们睡你就跟着睡呗。你说的轻巧，让你8点钟躺床上你睡得着啊？不得玩手机玩到12点。你怎么了？你不觉得他们俩很恶心吗？恶心有吗？我觉得很正常啊，反倒是我们进步空间很大嘛。来，可以啊，小老板，都学会泡妞了。我进步了。欢迎主人回家，现在时间是2点钟。嘘，都睡了。哦，我怎么从他的语气当中听出了一丝失落呀？没什么，我前两天刚好给他安装了一套情绪控制系统，他此刻确实表现出了失落。这么可爱，那我得安抚他一下。嗯，那我进屋吧。Mr. Gong，晚安。乖哦。哎，我说你这个女人，你不要这么粗鲁好不好？刚刚是你让我进来的。我让 Mr. 公进来，又不是你。Mr. 公。哦，你也是 Mr. 公啊？你怎么耍无赖了？你原来不是走这个路线的？我原来是走什么路线的？高，富，帅。高富帅，你可以出去了吗？哎，今天走不了了，我只能勉为其难的在你家接送你。哎哎哎！哎呀！哎哎哎哎！下来！你干嘛呀你？你给我解释解释，为什么要在我这儿借宿一晚？这个故事就很漫长了，坐下来听。你知道吗？我妈有夜游症，从小到大每天晚上。他都会在固定的时间里出现在我的房间，万一这个时候他进入到我的房间，没有发现我们俩，你懂的，这一切不就穿帮了吗？啊，伯母也还有这个毛病啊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的事情还多呢，静好，慢慢跟你解释。睡觉。哎，那现在怎么着？那你睡这儿，我睡哪儿？睡我怀里。那儿有个沙发，你睡沙发，我睡床上。要不然，让我睡沙发呀？石小念，你怎么这么蠢呢？啊，你脑子是不是被驴踢了？这是什么？是双人床，双人床是给两个人睡的，沙发是给一个人坐的。这个时候你睡沙发不睡床上，你不是浪费资源吗？哦，那怎么着？你这脚都没洗，衣服也没换，你去洗澡换衣服。我不放心，我怕在我冲凉的时候你突然冲进怎么办？吃亏的是我。好，我冲进去，我疯了我。那我也不换衣服，不洗澡。那万一我洗澡的时候你偷偷的打开门怎么办呀？行，那睡觉吧。你到那边去，这是我位置。快点翻滚。行，听你的。
是这一个胳膊的距离，不许再近了。你晚上不能动啊。我晚上睡着了，怎么知道我自己动了动？你睡着了，如果敢乱动，我就给你踹下去。反正我发12,432，我就这一个动作，就是。行了，赶紧睡觉吧，哪这么多废话。哎，你干什么？关灯啊！不许关灯，亮着睡。那关灯了，你万一有什么非分之想怎么办？睡觉。别动啊！太太早。早。这小欧呢？龚总还没下来呢。哦，那我去叫他。是不是偶像剧看多了，随口就是偶像剧的台词？还我对你做什么？幼稚。那我昨晚明明睡在这儿，这肯定是被你拉过来的。你是不是对我下什么药了？怎么回事？我对你下药了？你为什么在我怀里？你真的想知道吗？哦。好。那我就告诉你。手里你是删不掉了，你能不能每天不要这么蠢啊？那你这天天录这样的视频，你也太奇怪了，你这叫侵犯隐私。我侵犯你的隐私？我告诉你，我还怕你诬陷我呢。哎呀，你快点给我删了，删了。你让我删我就删，你让我干嘛我就干嘛。这是闺房，你出去。闺房？昨天晚上你倒没说这是闺房，今天早上说的倒挺起劲儿。我不出去，我还没睡够呢。你出去啊！不出去。那我出去了。快走啊！哎，小念，伯母好。下去吃早饭吧。我不吃了，我不吃了。我饿了，我要吃早餐。妈，早啊。早啊。小念，你今天早上有事吗？要不陪我去买菜吧？我呀，还没有逛过这里的传统市场，我特别爱逛。哦，好。